找出其他原因了，是吧？对对对，但是通常的人说，你咳嗽如果三个礼拜还没有稍微好的话，就有问题。其实要去。对，当然发病原因很多了哈，你看到有突然发病的哈，比如刚刚很多人都提到物理的，还有异物的，还有发炎的，喉咙发炎会嗓音是会有一点像破嗓音的咳嗽，哎，那已经喉咙也发炎，还有支气管，还有到肺，那慢慢来的，包括肺结核，哦，就支气管扩张，一早就咳的，比较担心是支气管扩张，一早就咳，就咳起来，哇，那支气管扩张了。我晚上也会咳啊，躺下去会比较咳。对，就是平躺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们就更敏感，哦，像刚刚讲的纤毛啊的反应。那再来时间有时候一早是支气管扩张，晚上有时白日咳，或是晚上有时候踢被子了，哦，冷空气的时候踢被子哈，那再来就是早上晚上就是哮喘的人都会有，哦，然后吃东西的时候是异物呛到了也会咳到，吃东西最容易就是那个是老先生老太太很怕的，就是这个异物咳，那就是叫呛到吧？对，欧姆立克法。你有咳很久吗？我最高纪录也是咳了一个多月，不要看我好像那个心肺功能很好，我心肺功能我体力是很好，但是我的这个非常非常敏感。我大概连续咳了第三年的时候，我就去看医生，然后我就医生说，医生不会太巧吧？我每年冬天都感冒那么严重啊。然后他说他要帮我照 X 光，然后他帮我就是啊这样看一下之后，他跟我说我的报告说我是属于那种气喘型的，也算是气喘的一种。然后呢就是。这个支气管很容易敏感，就是冬天的时候很容易收缩，一收缩起来我就会很痒，就像蚂蚁树梢一样。我在你这个年龄的时候，就是每三月、四月或者十月、十一月一定会去看医生，一定有一个月就是在这样，这就是支气管慢慢的造成气喘。恭喜你，真的。所以气喘可以是后天的，可以是后天呢，就以前可能没有气喘，后来会，因为它过敏源跟慢性的问题，慢性化哈。而且那个异痒真的是很要人命，就是比如说我们在录外景的时候，然后录外景的时候，比如说我哥在讲话，但是他是两个人，然后我在旁边就，然后又不能咳，又不能有拍戏的时候，跟女生对的时候，然后他会以为我在跟他做鬼脸，我不是，我就害人家笑场。哥哥会这样吗？他不会耶，他就非常顺畅，他都没有关系。我现在就变成说，我只要一出门去公共场所，我就会戴口罩。就是尽量冬天不要去吸那个直接吸冷空气进来。不过你刚刚那个好像变急了，那我觉得不是，医生，我们不同行业别，如果你真的在镜头前，你又想咳的时候，大家都在等你，那个时候真的。有一次我们去录一个节目啊，那节目是一个小时的节目，所以照道理不是应该多，你了不起录六十分钟已经很长，对不对？那一次录了四个多钟头，为什么？因为主持人就是一直咳，是不是？好不容易这次可以了吧，然后开始没多久又咳，就把。几边呐？然后你知道，所有现场的医师都肚子很饿，他们都哎怎么办？低血糖了，再录下去我不行。因为那场发中午12点多嘛，然后大家想说一点开始录，那录完来吃饭，再吃饭差不多。没想怎么四个钟头了还在录，那因为里面有些老中医年纪很大，你知道吗？我这边低血糖啊。哇，那一集那个特效做很多，你真的。咳这样算很有道德的，算很有品了。我录影我都随身带喉片跟喉糖，我怕人家咳嗽。其实我最怕是去看舞台剧表演或者看听音乐会，很安静的地方，很安静的地方，而且冷气有点冷，而且那个地方你一咳嗽，大家都会要啊，我一定会带喉片这样子，而且越不想咳嗽，他就越想咳。对，而且越去想它就越发生，没有，没有，这个反射还是有，这是反射，痒到你受不了，因为我们确实刺激到我们的呼吸道的时候，有，尤其再加上你刚提到冷空气一刺激的时候，根本挡不住了。其实他说咳嗽的音调是看得出你是什么，对，就是说有痰的声音，有咻咻咻的声音是跟气喘有关。你有咻咻吗？你有咻咻咻咻咻咻，是坐车的时候有，就他有那种咻。那种类似那种声音，喘的声音，那是喘吧？喘的声音，对，哮鸣喘声，好像没有。对，那短促一点就是怕是肺，哦，那咳声音都咳不出来，哦，那就是肺已经有被挡住的感觉，那种发炎。肺的功能已经很差了，你甚至要这样很豪迈的咳都没有，你就只剩一点点。你有咳到会冒金星吗？有。哇，咳到爆青筋哎！我还写过有人咳到肋骨断了，肋骨断了。
瘦的人会这样。我跟你讲，之前我一直以为说咳到肋骨断应该是那种有一点年纪，然后有骨质疏松症，对，然后所以一咳，比如说一咳就发现啊，怎么人就变矮，痛得要死，就是他是肋骨胸椎跟腰椎崩掉了，你知道吗？可是之前刚才就是我自己写至少过两个，一个是这一种，他是年纪很大了，那时候我觉得还好，因为想说因为年纪很大了，那个骨头也比较脆了，所以当他一直想忍，就是忍不住的时候，整个用力出来就压迫。可是之前有一个是才22岁，这么年轻，22岁男生哦，然后我为什么他都不愿意动啊？那为什么呢？因为有些人，你有没有发现有些人咳嗽的动作很夸张？对，就是很木，我们像我们咳嗽这样，有些人就会让他咳到这种，那我就他就是要用尽全身的力量，很认真咳，我就这样。然后我们旁边有朋友说：“你没事吧？”对，他就是那种，可是有的时候呛到是真的这样咳，对，呛到才真的这样咳。他就是属于这种一咳就很认真，就那时候医生真的吓到，因为医生说。我没有看到真的把肋骨哦，不是胸，不是要胸椎哦，是肋骨哦。他说真的就骨折，他一说一般通常是肌肉拉伤，因为有人咳完之后就觉得哎很痛，好像像抽筋那种痛。有，我是拉伤抽筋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有咳的躺在那里啊，因为你一直咳那个腹部啊很痛，你知道吗？那就是标准的咳出腹肌了。你咳出腹肌，咳到六块肌。好，那个笑脸男咳的出来，发现他说这个下。左胸这边突然爆痛，痛得要死，痛到直不起身来。去看医生就说，他就是硬生生肋骨咳断，好可怕！哇，肋骨是保护内脏。他说他可能真的动作也太大，这样他很用力咳，然后刚刚提到骨松的了，好会骨折。第二个就是有时候也要注意，有的甚至诱发小中风、迷你中风。对啊，第三个就是尿失禁啊，这年纪大有的会尿失禁，咳到尿失禁哈。再来就是心肌梗塞的诱发，我咳嗽的时候这边都会咳嗽，跟心肌梗塞有关。不是，如果他本身有心脏的问题了，然后再没有治好，这都是一种宿醉并发，就是刚好多重的因素诱发的时候。所以一定要本身会有，然后咳嗽才会引起，还是说会咳一咳，他本身就有那个心脏的问题才有办法。啊，有些人是以为搞不清楚状况，因为心肌梗塞呢，它有很多种你想不到的症状，有人以为自己是牙痛。有人以为自己是胃痛，有人以为自己是坐骨神经。那之前那个人他是怎样的？他一开始轻微发作的时候，他不知道，他只觉得胸闷闷的。但他那时候一直每次胸闷都合并着一点咳嗽，就开始觉得咳。他那感觉就觉得好像要咳嗽，可是胸闷闷的。他想说啊，一定是过敏性咳嗽，所以没有管他。他后来发现，哎，怎么越来越常出现？到最后一次咳嗽已经胸痛的要死。我也不叫胸痛，不是